近日，胡歌在纽约替时尚杂志拍摄，被不少网友野生捕获。有趣的是，胡歌拍照的地方就是街头，与他一同入境的是一根电线杆。胡歌近来与超模刘雯赴纽约替知名杂志进行拍摄工作，有不少网友不约而同都在街头巧遇两人。胡歌更被捕捉到就站在电线杆旁拍时尚照的画面。由于场景就在一般街头，道具还是随处可见的电线杆，让许多网友都直呼时尚的门很窄，果然不是一般人能进得去的。可魅力十足的胡歌还是驾驭得很好，从网上曝光的照片来看，胡歌帅气依旧，被赞功力了得。而刘雯则是脱鞋现身，十分随意，网友点赞求大长腿同框。